要妈的拖刀自摸，帅。你只能听那种很简单的。你有办法摸得很大力啊？不然就靠塞啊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听的抽不出来那种，有没有？例如说什么，36万，咱不管啊，抽到就直接弹。有帅就有帅到，没帅就没帅到。是他不是我帮的，你知道吗？谁来个屁？他是把骰子拿给你，啊，你怎么没接到？这是什么三哦？13。乱装成功，乱装自己，乱上装，乱上装成功，别乱上，你喜欢乱上？在美国乱上就是合法吗？不是合不合法问题吗？担心你的身体健康。咦嘞，你不是想网路吗？干啊！哎，我看到了什么？进步，行哦。我没有花，干我有花，怎么补啊？皮肤，我就把护城河拿出来。气，这么长，主要气，美国鸡，美国鸡，美国吃啊？怎么样？美国鸡？有，这只是我们刚才讨论的话题，讲同一个话题吗？同一个话题吗？因为凤凰走了，鸡就来了。好的，黄忠。靠北，那个出国还能排台湾。嗯，好奇啊，美国鸡肉蛮多的啦，蛋白质吧。纸包鸡。哎、欸，花，哎、欸，首次摸到花、欸，哎、欸，第二次。无聊，摸花也这边炫耀。要啊，摸花要猜一下是几花啊？摸花也没电，没有雷波，你要猜吗？我不要，很智障。Emily 安安 ，Hello， 你要吃吗？不用，是什么？巧克力啊？咖喱吧 ？Truck Boy 是咖喱吧？啊，你真的很喜欢咖喱吧？然后路上能吃就买啊。哦，我不要，不要，我等一下去喝热可可，好喝哎、欸，好喝热可可好喝，这好喝是好喝，哦，我会加牛奶。直接降温，不然太烫了。是吗？都知道热热喝，快快好啊！我不用快快好，我干嘛？我怎么了？我需要好吗？以后你需要。芭比，啊，被碰了。我只晚上会讲话而已、啊。哦，谁晚上不会讲话？不会、啊，我不知道，应该只有你吧？应该只有你吧。你问雷梦，雷梦的表情现在变得很诡异。我很诡异，表情对不对？看到了些什么？你到底看到什么？你确定是他本人吗？也不确定。就你还有动作，还好你没有倒立过来，不然我应该出来。吓死了，应该离开那个房间。哎，你去抽烟，不可以进来。我这边哦，现在是6点多，早上6点多，我们等一下打完要去吃早餐，然后就要去比赛了。Reach 哦，咕噜了，抱歉。Reach， 他只是炫耀而已，懂了。让大家知道我打八条听的哦，中风。哇，不会，哇，刚刚爆子吗？哇，杠上自摸三花干发财，真的是自摸三花发财。我会搓什么什么赛，我会搓，好强哦！是真的赛，你看四台啊，杠应该蛮多的吧？杠蛮多都敢，然后那账号一直换，还挺好。啊，有这样子哦，雷蒙现在已经有这种粉丝哦，可以换账号来呛你了。都是讨厌你的，对。有吗？骂不到你。我倒是很多。只是去骂他。办账号，应该没那么无聊。啊，我很多啊。碰。我很多这么无聊，这么无聊的，真的无聊，没。那你真的是发展到一个地步，真的是无聊，真的是无聊。哎，你要珍惜啊。碰。所以我办账号只要1分。屌啦！我说我背你只要5秒。一比，
有办法吸引有很好。有的，有的。你应该不要吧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只是没讲的。恶棍。说错。请问那张桌子是？五万。不好说，挑战一下。五万。九米。冲啊小。发财，你有看到吗？雷梦，你往那边移一点嘛。Yes。真的。三万。什么啦？真的很像，好不好？每次听到六只窝男三台，好强哦！真的很像。干，我想说你摸成八名，我要抢杠了。三台，三台六，有像啊，这个跟这个很像，好不好？给你六，三台四台，四台，3126。林小姐，佩珍问说，四杠八台有算花跟其他的台数吗？基本上你们可以自己评好就好，因为四杠这个本来就不是台湾牌原本有的牌型，而且有的八台，有的十六台，哦，有的这个甚至十二台都有了，所以先评好就好了。好，有任何问题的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，我会在下一次的疑难牌解告诉大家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